Hello，大家好。那我们今天快速的来检修几台电脑哈。那首先登场的第一台是捷远的品牌套装电脑哦。那这个套装电脑呢，它是捷远这个品牌。那捷远是我们台湾的代理商，它本身除了代理很多资通电的品牌之外呢，它自己也有自己的笔电跟桌机。那它的笔电是蓝天电脑代工的啦。哦，那桌机的部分它采取的是 BTO 模式。那什么叫 BTO 呢？就是你下单，然后你可以自己指定它原本帮你配好的规格，但是你可以自由去更改里面的零件。哦，那基本上就是套装机，但是里面的规格比较偏电脑 DIY 组装的零组件。那可是规格来讲就没有办法就是很全面啦。好，但至少说，整个配法来讲有高有低，就看你消费者自己怎么选。好，但是它的保护是比较短，它一般预设的保护是3年。好，但是也有可以把它变成4年或5年的都可以。好，那这个就是要看你当初购买的时候你是怎么搞的。好，OK，那我们可以看到它的侧边这边是写说它是2021年出产的。哦，那预设这边它是3年保固。哦，所以就是24年就过保了。好，那如果说侧边没有贴的话呢，这种套装机通常它在最底下会有它自己的一个贴纸在。好，那你就要把整个电脑给翻过来。翻过来这边就可以看得到它的机器的一些零件的规格。好，那我们的这个客人是说电脑不开机，那我们就先简单看一下说现在的情况是怎么了。好，那我们就直接开机哈。好，那我们可以看到呢，现在电脑是有过电，可是灯号是卡住，它这个主板是用微星的 B460的主板。哦，但是看起来是卡在 CPU 的灯不会动啊。哦，没有反应。好，那我们先把硬碟先拔掉，因为我们可能会一直做那个拆装的动作哦，避免伤到硬碟，还是先把这些拔掉。好，那我们现在开机之后，它本身是只有卡在一个灯号。那我们先把记忆体先拔掉。如果主板有按照正常条件在走的时候，我把记忆体拔掉，它应该会哔哔叫。好，那我们可以看到呢，现在我们的 speaker 它本身也没有去哔哔叫的动作，所以代表现在主板并没有按照正常的状态在运作。好，那这个时候就有2个情况，就是你要么是 power 坏，要么是主机板坏。好，那我们可能来帮客人先测一下它的电源供应器的部分。好，那我们就先把 power 先直接接上去看看。好，看一下我们的电源检测器有没有侦测到异常。好，那如果说还是一样是正常的，那可能就是主板挂了。当然 CPU 也是有坏掉的可能性啊，但是这个几率来讲相对比较低一点，大部分的状况都是换板子就能解决了。好，那我们可以看到呢，目前它的12伏稍微高了一点，好，但是还在可以容许的范围之内。PG 值是300。哦，那如果不放心的话，其实现在我们可以直接拿我自己的电源供应器再上去试一下。目前初办它的电源供应器看起来是合理范围之的。好，那我们一样先用我们的电源供应器试试看。好，那我现在接上我的电源供应器哈，这个是我自己的高阶电源供应器。那我们先开机看看，看它会不会继续卡住。目前看起来它还是一样没有哔哔叫哦，那还是一样卡在就是 CPU 的灯号都不会动。好，那这个时候就可以判定说电源供应器应该是不是主因哦，那看起来比较偏向说是主板或 CPU 坏掉哦。那如果以我自己来看的话，我会认为说比较偏向是主板挂掉。好，那我们就拆一片维修板来试试看咯。好，那我们现在已经把客人的 CPU 跟记忆体都拆下来了哈。那我们先转移到我们的维修用的测试板。好，那先看一下说，是不是主板的问题造成刚刚的不开机？好，那我们就直接开机。好，那我们现在看到灯号已经从 CPU 跳到记忆体了，所以现在应该在调频了。哦，那调频过了之后，等一下会用内线输出，我们就等它一下哈。
OK， 那我们现在开机有画面了，那我们就是看一下，可以顺利的进到 BIOS。好，那我们现在 BIOS 可以看到它的 CPU 是 G6400的这颗 CPU。那其实也没有到很高，可是现在这个时间点，你叫客人再花钱，他不一定会愿意全部打掉换新的，因为对他而言，他觉得自己也刚买没多久，所以我们可能这边应该是换主机板，把这个按键给 close 掉。那如果你要换主机板的话，现在市面上只剩一款主机板是有货的，就是华硕的 H510MK。好，那我们这边就先看一下客户这边的想法，好，那再做决定，看要怎么处理。好，那就给我一点时间，我们来跟客人沟通咯。好，那我们这台电脑已经处理完成了哈。那我们是帮客人换这个华硕的 H510MK 的主机板，但是我们在换的过程间还是有遇到一点小状况啊。本来这个原厂的塔扇，这个是捷源他们的塔扇，它装上去这张主机板之后，它风扇不会转，所以就蛮尴尬的。所以最后我是直接拆我这边手上就是人家的二手良品，先直接换给这个客人。那这个我就没有另外再跟他多收钱了。那我们客人现在的作业系统还在 Windows 10，但是因为它里面有很多他自己的重要资料，我也不敢动他的资料，所以可能这个部分就要跟客人讲一下，说请他先做完备份，然后我们再帮他把系统升级上去到 Windows 11这样子。好，那因为他有一颗传统硬碟，所以应该是请他就是资料部分先抠到传统硬碟，然后我们再进行下一步动作。那因为它旧的主机板上面有它的原本的 Windows 的序号，那主板挂了，序号不见了，那怎么办？因为它的固态硬碟基本上没有动过，所以其实它的固态硬碟里面还是有原本那一块主机板里面的序号，所以你换了主机板之后呢，基本上它是可以自动启用的，所以你都不用管它。好，可是如果说你的固态硬碟坏了，你的主板也坏了，那 GG 没救，那怎么办？只要你当初有去绑定微软账号，至少我还可以用微软账号的方式帮你把数位授权转移过来。所以可以的话，尽量去绑定微软的账号。那避免说万一真的不小心连固态硬碟都挂掉的时候，你至少有解方可以把你的这个 key 给转过来这样子，不然你就要重新买序号。那一套序号蛮贵的啦，所以能够保留还是尽量保留。OK， 好，那这边我们就先通知客人准备来取机咯，谢谢。好，那我们继续看下一台电脑哈。那下一台电脑它是一个工厂他就说他们的电脑打不开请我帮他看一下这样子。好，那我这边会建议客户如果你在送修电脑到这些门市的时候，你可能要跟他们讲清楚一下你的状况。那因为打不开其实有很多种那有一些是他按了会通电，可是没有反应；那有一些是按了都不通电，都没有反应。所以其实你越清楚的去描述你在维修，就是在使用的时候遇到什么奇怪的状况，那跟店家讲，店家可以用更快的方式去帮你排除出错。所以我会觉得说可以的话就是尽量描述清楚你遇到的问题。那我相信全台湾就是那么多店家，应该很多人是可以很快速的帮大家解决问题的。好 ，OK， 那我们就先继续看这一台那我们先插电开机看一下那可以看到它是一个比较低阶一点的电源供应器那像这种电源供应器我就比较不爱啦但是就看个人吧好，那我们先把它接上去开机看看。
好，那我们可以看到说它其实是有过电有反应的，然后基板现在的情况是有过电有在转，可是没有画面 ，USB 用2.0也没读到，然后现在会自己熄掉。我们再开机看一下哈。感觉是有亮哦。那我们这边现在开机有看到的画面哈，他说就是 USB 有短路的现象，系统会在15秒里面关机哦。那这个就是主机板上面哦，你的 USB 5伏控制的电路出了问题，那它有侦测到说就是有问题的情况。那这个时候我们会建议哈，先把前置的 USB 跟音效这类的东西哦，会影响前置的都先拔掉，看看会不会是前置的装置哦造成的情况。好，那如果说我们等一下开机都拔掉之后，它还是有这个情况的话，那会建议把主板给拆出来。那这个时候呢，就要看一下说这一片主机板它到底有没有在保固内。好，那我们现在开机了之后呢，已经把前面的线都拔掉了。哦，可是它还是跳说 USB 短路，那就可以确定说这一片现在的状况是主机板短路造成的现象。好，那这种你要维修呢，有2种方式，一种是直接回原厂去做维修，那前提是你在保固内。好，那如果万一不幸过保的情况啦，你也可以找原厂维修，但是一次的价格是850块。好，那也可以去找坊间的一些人去做维修。但是呢，就是说工资的关系啊，在台湾的工资很高啊，所以你如果去外面找人家修主机板，这件事情会有点不划算，反而你直接买一片主机板直接换上去会比较划算一点。好，因为还有全新的保固啦。好，所以这个案子最后很有可能我们是直接把主板换掉。好，但是要先看一下说它有没有在保固内。如果这一片板子是在保固内的话，我们就是直接回原厂处理就好了。好，那这边先看一下情况。那不管怎样，我们现在板子都要先拆出来哈，所以就给我一点时间，我先把它拆出来。好，那我们已经把主板给拆出来了哈。那我的习惯，我还是会先把主板拆出来做裸测。哦，那因为有的时候可能是机壳里面有异物或者是小动物造成的短路。哦，那如果你移出来之后，通常检测来讲会比较准确一点啦。好，那我们这边就先开机试试看哈。那如果这边它还是显示 USB 15秒关机，那基本上这个板子就是挂了。好，那就是保固内送原厂，过保固建议客人就是直接买新的了。好，那我们可以看到它还是一样哦，所以这个情况我们就要先跟原厂确认一下，我们这片主机板当时有没有去做注册。如果你有注册的话，这个主机板理论上是4年保固；如果你没有做注册，它就只有3年保固。所以你就要去看当初店家有没有跟他提醒。好，那就是看个人有没有去做这件事。那如果你有做这件事，你的保固就会比原本再多1年。那理论上这个就还在保固内，那客人可能就不用花什么钱，就可以把它修起来。好，可是如果说他当时没有做注册，那很抱歉，你这个过保。那过保850块跟重买新的主机板，我的话我一定是选新的主机板，而不会去花850块，因为这种盖板不值得花那种钱。OK。好，那我们就继续咯。好，花了一点时间我们已经把这台电脑给处理起来了。那我们这一次更换了2个零组件，一个是主机板我们就是用华硕的 H510MK 来帮客人做维修。第二个部分是电源供应器那这个是属于预防性更换啦，因为它之前的电源供应器我是有一点害怕，所以我跟这个客人讲说，你们公司能不能拨补一点预算出来，让我去把电源供应器给换掉？那相对来讲我会比较安心。那这样子的话，你的主机板会是4年保固，电源供应器5年保固。那你最后你要烦恼的只有硬碟跟记忆体，可是记忆体是终身保那就怎么看就只剩下2颗硬碟，你要烦恼说，会不会有什么状况？因为它这一颗硬碟是从别的套装电脑上拆下来的啦，继续沿用。那只有其他的东西是当时买整台的时候一起换的。所以就看你自己怎么选择。那他们是说没关系，就交给我决定。所以最后我是跟他就是换了2个零组件。那这一个电源供应器比较偏预防性更换啦，因为之前的电工，坦白讲我看了我有点害怕啦。那这个就是看个人。你可以选择换，也可以选择不换，但是我为了稳定性，我还是会选择把它换掉。那这个就看个人。那再来就是不知道前一个处理的人是店家还是工作室。你可以看到说这个机壳，它刚刚来的时候，它就是一坨在那边，非常的
很正是，就是占了很大的空间，然后我手进去也不好弄啊，要拆要弄都不好搞，然后要移又觉得它原本硬碟装的位置很奇怪哦，那我这种龟毛的个性我就是很受不了，所以我就是把它全部重新整线，全部重新搞哦，那就是移到我觉得合理的范围哦，那让它用起来就是不管后面接手的人是我或是别人哦，让它至少用起来就是舒舒服服的，然后除错什么都很方便。OK，那这个就看人啦。OK，好，那这台我们就基本上就解决啦，我们就可以请消费者请他有空就可以来取机了，谢谢。